1999年？咱们不能再这么浑浑噩噩的度日了。作为一个有作为的自由青年，我决定。干嘛？你们哪这样？我要告诉老师。李雷作弊。凭什么说他作弊啊？你在这儿呢，我都找你半天了。你们竟然断背！超人，美国队长，上！我跟你约会，不是你想那样。这种事儿你要再发生一次，我就从天台给你丢下去。你吃醋了？妹妹，来一次浪漫的表白。妹妹，我喜欢你。人的一生，总会有一场大过自尊的迷恋，而你，就是我的答案。我不知道之前发生的事儿，到底是梦还是现实。也许两个相爱的人并不一定非要在一起，但我还是想知道，韩妹妹，你过得好吗？